你就听范大夫的，准没错。谢谢范大夫。哪里，这样我先去给你开方子。范大夫这边请。 秋水，这是我哥让我捎给你的，啊，化妆盒，还有这丝巾，你看，啊，多漂亮，啊。他还好吗？他挺好的，在部队上呢，他们长官挺器重他的，让他当了一什么军需官。可你知道我哥呀，他不想当一个做饭的军人，他想当一个真真正正的军人。这么说，他一时半会儿是回不来了。 估计是的，所以我觉得呢，你还是不要一门心思都放在他身上，还是要注意自己的身体。可我做不到。老丈夫，这几天生意不错吧？二少爷说的是啊，只要杜小生不来捣乱，客人就放心了。 这玩意儿啊，放在这里碍手碍脚的，您看怎么处置呢？点个菜。哎，二位，过来过来。二少爷，二少爷，别忘了，又来我们楼外楼蹭吃蹭喝啊！哎，你误会了，这次我过来，我找我老大前两天在这留的那几个字儿。什么老大？ 就是我三哥，他现在可是我们青帮的老大。他当老大了，可不吗？原来的老大跟云中武在上海火拼的时候，俩人一块去见了阎王，杜老板就任命我三哥为老大。我早说过我三哥不是等闲之辈。二少爷，你把我三哥，不，我老大。 那个什么板桥体那个木板，卖给我。<笑>你要那东西干嘛呀？这你就不用管了。是你老大让你过来拿的？这倒不是。不是？那你让杜小生自己过来拿。二少爷，我用大洋买还不行吗？ 20个大洋一幅，你买吗？20个大洋，就这么定了。坏了！哎哎，大少爷，别跑啊！君子一人，驷马难追呀！别烧了，别烧了！哎，不长眼呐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10万火急。 等会儿，别烧，别烧！哎，这是我的钱呢，别烧啊，别烧啊！哎，快，别烧，别烧！哎，你又不用烧了。刘胖子，带多少钱啊？80个大洋。80个大洋，20个大洋一幅，80个大洋就买4幅。别说我不告诉你啊！ 你老大写这字儿，有公有母，成双成对，对仗工整。哥，你是干嘛呢？我给刘胖子说他老大字儿呢。二少爷，这字儿还分公的母的？这你都不知道啊？你看着，梁山伯温喜祝英台，梁山伯是谁啊？这就是公的。这个雷峰塔镇住白蛇妖。 白蛇妖，这就是母的，这就是一对儿，40个大洋。公的母的都带走。哎，你再看这幅啊，敖元杰、义刘关张，刘关张这就是公的，梁山好汉108将，这108将的最后一个是谁啊？谁啊？孙二娘啊，这就是母的。对，孙二娘就是母的。 二少爷绝了，我要了。你也没带多少钱，就80个大洋，只能够挑这两对儿。二少爷，能不能送我一幅啊？送你一幅？
你在这吃饭，点四个菜，我送你个菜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你老大的墨宝，地地道道的板桥体。我80个大洋卖给你四幅，还是看在你老大的面子上，不然啊，我哥都不卖给你，我都不卖给你。哎，那你上次我大哥来吃饭的时候，这题字你为什么不高兴？我什么时候不高兴了？我怎么会不高兴呢？我要是不高兴的话，这些字儿我能保存的这么完整，我不全给他烧了？对，行。二少爷，嗯，80大洋，你拿着。嗯，我拿走了。走走走走。哎呀，这全是钱呐！哥，太厉害了你！你也真是的，这点事儿都干不好，都怪二少爷冒冒失失的才把我的碗撞飞了，总有理。母妈，您来了。啊，怎么了？也没什么，就是给您炖的银耳莲子羹不小心被二弟打翻了。哎呦，这个冒失鬼！母妈，我跟你说说件好玩的事儿。你又怎么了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这个青帮的刘胖子跑到咱们这儿，用80块大洋买了四幅杜小生的字，还乐得合不拢嘴。二哥还糊弄他说这些字还分公母呢。啊，这怎么分啊？二哥说桃园三结义就是刘关张，这刘关张就是公的。梁山好汉108个，这108个是孙二娘，就是母的。胡说，水浒里面108个好汉那是金毛犬段景柱，孙二娘。真的呀？没想到嫂子你还熟读水浒呢。我听你嫂子说你在卖杜小生的字儿啊，还是高价出售？我那就是跟刘胖子逗个闷子，开玩笑呢。我没想到那个家伙愿意花那么多的钱买那鬼画符。我跟你说啊，我们跟杜小生啊算是了了，可他毕竟是黑道上的人，离他远点，不能敛这种不义之财。再说了，这字儿啊你没资格卖，是你嫂子留下的，不然的话早就被烧了。母妈，我留下那字是为了以防万一有什么用处，不是留下来做交易的。听见没有？您的意思我明白了。哈哈，到了，大哥，这个就是我的仇父，今天啊特意请您过来，光顾一下。刘胖子，咱们兄弟还给我来这一套。行，大哥。大哥，您看。但你别说啊，咱仔细一看呢，对仗确实工整。有人生下来一吆喝那就是天生的名角，但也有人唱了一辈子那还是老鸭叫啊。您这不一样，大哥，您这是天生的文曲星下凡。行了，刘胖子，就别捧我，你不就是看中二当家这把交椅吗？交给你了。从今往后，上刀山下火海，我刘胖子这条命交给你了。哎呦，这咋事啊？这么长时间了，手急死我了，怎么还不出来啊？这后边干什么的事儿？这些人都是过来买你墨宝，我都站累了。各位二少爷，哎，这是嚷嚷到什么时候啊？各位兄弟，抱歉抱歉啊，楼外楼不卖杜大哥的墨宝。二少爷。你这说话怎么出尔反尔啊？拿我们兄弟当猴耍呢？就是，怎么回事啊？行了，息怒息怒，怎么变卦了？这个杜大哥的墨宝呢，是稀世珍宝。况且呢，这是我们两个人友谊的见证。你们想想看，我怎么能拿兄弟的友谊换银子呢？那就别怪兄弟们不客气了。今天啊，你们
卖也得卖，不卖也得卖，否则呀，把你这楼外楼给拆了。对对，要不然就拆了啊！拆了它，对，拆了它，拆了，卖不卖？你敢在楼外楼闹事，我就砍了谁的胳膊。三哥，多亏您来了。二少爷，刚才你的一番话太让人感动了。你放的银子不要，却决意收藏我的那些字儿，让我折服。够兄弟，够爷们儿。说我的字儿是墨宝，连我自己都不信。但二少爷，你看中我的字儿，完全是给我面子。你们都给我听着了，二少爷不计前嫌，以德报怨，是重义气的哥们儿，还是我的救命恩人。我什么时候成你救命恩人了？你忘了那天在楼外楼喝酒，郭江龙让我去上海增援，是你劝我留下来的。我要是去了，我就跟我大哥二哥一样早就阎王了。是你让我躲过这一劫，你说你是不是我的恩人？哎呦，跟你说，你嘿，哥，哥，怎么了？哎呦，哥，来，我给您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杭州大名鼎鼎于都军的大舅爷，哟，叫曾肥，哟，曾肥，曾国藩的曾。你瞧我爹给我取的这名字啊，叫的给叫胖了。这位是我堂哥，是咱们老燕京的大掌柜，病人赵老宋啊，请。自古圣贤皆寂寞，唯有饮者留其名。来，我敬曾先生一杯。来来来，干。啊，请。哎，我有些事情先走一步啊，请坐，请坐。坐坐坐坐坐坐坐。哎呀，赵大律师啊，我今天找你呢，其实是为了我妹子的事儿。说呀，只要是三姨太的事儿，那我赵某人肯定是不遗余力，全力以赴。我妹子呢，嫁给于都军呢，有好几年了。眼下呢，她还住在这个城里的老宅子里。这老宅子啊，阴森森的啊，憋屈的很。我妹子呢，就跟我念叨好多次了，就说他想啊，在这个西湖这一带呢，边上能够盖一个别墅。这西湖这一带，赵大律师您熟啊，所以我就想拜托您看看，是不是能够物色个好地方。是是，三姨太是早就应该到这个西湖边上来住了。这地方你看，湖光山色，风景如画，空气新鲜，人在这儿住，那必定是心旷神怡，长命百岁。半仙儿，哎，看风水这是你的强项，你帮三姨太选个风水宝地吧。行啊，我来吧。半仙儿，有什么高见没有啊？哎呀，三姨太盖别墅选址是大事儿啊，光看地图不行啊，得带上罗盘，到西湖边上是直接看场。好。只要把风水看好了，我妹子必当重谢。行，那个大舅爷呀，如果我说的是如果啊，是在选好的地址上有人盖了房子怎么办？这还不简单，买下来给他钱呗。那给钱了他也不让呢。哟，杭城还有这样不识好歹的人啊？啊，他连于都军的面子都不给？有您这话我就放心了。多请点啊，二位师傅。张老板，尝尝我做的红烧肉吧。哥，这应该是后臀尖子的肉吧？大少奶奶，这三槐师傅没跟你说，这后臀尖子的肉是不能用来下酒的。三槐师傅说了，后臀尖也分前臀和后臀。前臀的肉肉质鲜美，口感也很细嫩，用来下酒也是不错的选择。您尝尝吧。等等，我先尝尝吧。
味道不错，就是糖放少了，料酒也不高。都说三槐师傅这嘴巴刁，果然名不虚传呢。不过今天这菜是大少奶奶亲自烧的，我看就将就着吃吧。啊，要是别的地方凑合也就凑合，从我们楼外楼后厨端出来的菜，那可不能含。嫂子，这是您做的。最近在跟三槐师傅学手艺呢。要不这样吧，我端回去回回锅。不用了，别惯他这毛病。哎，这怎么是惯毛病啊？你不是还说让大少奶奶得到楼外楼的真传吗？我这是在教她怎么做红烧肉啊。别争了，嫂子，既然你要学手艺，就要有个学手艺的样子，我帮您端回去。不劳烦你了。我嫂子真在跟你学手艺。是啊，就是从办笔会的那天开始啊，她经常来后厨帮忙，对大家可热情了，那伙计们也非常喜欢她。您慢吃。哎，姐，是阿文让我交给你的，说这是二少爷卖字挣来的钱。这是跟我较劲吗？不敢反驳他母妈，就用这种方式来羞辱我。来来，再喝一杯。来，舅舅。啊，你们喝。我这个年纪啊，酒量得适中。舅舅，您这是酒酣胸胆上开张，病危霜又何妨？来来来，干一杯。你们喝，我喝。掌柜的，我给你喝。来，你别叫我掌柜的，还是叫我二少爷。我这掌柜的呀，只是临时的。这楼外楼的大印啊，还得交到我哥手上。哥，你怎么还在这喝酒呀？母妈让你马上过去。我正在酒兴上呢。来来来，陪哥喝两杯啊。我们俩就，你就等着挨训吧。我为什么挨训？我怎么了？你去了不就知道了吗？妈等着你呢。妈，又有什么事儿啊？你自己做的事儿自己心里清楚。你把这个钱给你嫂子什么意思啊？我没什么意思啊，嫂子。你一定是误会了，我是觉得呢，杜小生的字儿是因为你没让烧，所以才保存下来。那我觉得卖字的钱也应该归你所有。二弟，你这是在奚落我吗？我跟母妈不让你卖杜小生的字，你就把卖字的钱送到我房里，你要讥讽我是吗？嫂子，我绝对没这么想过，我没有讥讽你的意思。你还强词夺理，我不让你卖字儿。是不想你和黑帮沆瀣一气，我们赚钱得有个道。再说了，杜小生的字值这么多钱吗？你呢，听了我的话心生怨气，把气啊还撒到你嫂子身上。今天这事儿你得给她道歉。妈，这个事儿没你说的这么严重。我卖杜小生的字啊，就是想跟他们逗个乐子，开个玩笑，我绝对没有想奚落嫂子，这简直就是无中生有嘛。别说了，道歉有那么难吗？我没错，我凭什么道歉啊？你非得把母妈气着吗？行，我给嫂子道个歉。你要是觉得这个钱我不应该给你，那我就全拿走。你回来。干嘛？你们知道西湖醋鱼的故事吧？妈，我知道，可是我不太清楚。那我就跟你们说一说。这西湖醋鱼啊，本来就叫叔嫂传真。相传啊，很久以前有两兄弟在西湖以打鱼为生。那个恶霸呢，看上了大哥的媳妇儿，要强占他。大哥不从，恶霸呀就害死了大哥。后来兄弟和嫂子啊到官府去告状，这官府
和恶霸勾结一气，又加害兄弟，兄弟没办法，只能离家出逃。离家前呢，嫂子给兄弟啊做了一碗鱼，加糖加醋，做法异于他人，就是想让兄弟记住家里的辛酸。后来兄弟当了官，回家乡呀惩治了恶霸，这西湖醋鱼的做法也就这样传下来了。听明白我的意思了吗？母妈，我知错了，不应该猜忌二弟。你呢，听明白了吗？你嫂子啊已经是洪家的人了，今后啊不管遇到什么困难都得相互帮衬。我明白母妈。嫂子，我给你鞠个躬吧。不必了，二弟。哎，半仙儿，别墅那个地儿你给他选好了吗？我在想啊，当然应该在乌山岛上，前后环水，碧水荷叶，一边连着苏堤，一边连着白堤。乌山岛上哪还有地皮啊？地皮是没了，房子可以拆呀。楼外楼可是块风水宝地哟。怎么的？你要把楼外楼这块地儿选给三姨太吗？啊，这楼外楼的地皮本来就是你们赵家祖上的嘛。对呀，你们不是一直惦记着把收回来吗？这三姨太要是在这儿盖了别墅，你说这块地方这还收得回来吗？哎呀，我算计过，楼外楼前后院加起来的地块可不小啊。三姨太的别墅盖在后院，前面留着，你们还可以做生意。楼外楼，单凭你们几个出面，那是要不回来的。那是，于都军的三姨太出面，那就不一样了。这叫借势取势，定能水到渠成。回来了啊！人给你带来了。大表舅，你找我干什么？我花了那么多钱把你安插在楼外楼，让你学点东西，啥也没学到，偷点手艺嘛也偷不着，我把你安排在那干什么呀？我大表舅，这您就不知道了，那楼外楼有些菜的配料和秘方那都是保密的，就连我三槐师傅都不知道。你那杜小生跟洪家二少爷结为兄弟，这事儿你总该知道吧？对呀，是，这个我知道，但是他们怎么成为兄弟的，我就不清楚了。你就一废物，行了，每个月给你那些钱你也别拿了，你还是在他们家好好当你的伙计，行了啊！别，赵大律师，大表舅，我还知道一件事儿。说，这前些日子吧，阿文跟着二少爷去了外地。最后听说，好像是去了广州，是去找他们家大少爷。我还知道，他们家大少爷投奔了孙中山的队伍。什么？投奔了孙中山？这可是杀头的罪名。如果你说的是真的，那楼外楼肯定脱不了干系。哎呀，我说家宝啊，这不年不节的，怎么想起请我们吃大餐了？啊，请你们吃饭啊，两个意思，一是要感谢范大夫，你帮秋水看病，我听说啊，秋水吃了你的药，已经药到病除了。第二个意思呢，还是生意上的事情，希望二位帮我出谋划策。没问题，就凭这桌上好的酒席啊，我们也定当尽心竭力。是这样啊，以文兴楼的方略，现在我们已经有了。但是具体该怎么办，还请二位帮我指点迷津。我倒是有这么个想法，你看能不能把戏文引进咱们楼外楼啊？啊，比如说在这大堂搭一个戏台，每逢周日请名家来登台献艺。好啊，这主意太好了。
楼外楼，有戏文，还有字画，还有精美的菜雕，这完全营造了一种浓重的文化氛围啊。好啊，你这一个点子，我这顿饭值了。哎，别急别急，还有一个想法呢。你看咱们楼外楼哪儿都好，就是这包厢的名字，你看比如说什么绿湖啊、春湖啊、镜湖啊、秋湖啊，太俗了。您的意思呢？咱们楼外楼紧邻着西湖啊，西湖十景是脍炙人口，比如说曲院风荷啊、平湖秋月、断桥残雪、柳浪闻莺、花港观鱼、雷锋夕照，能不能让顾客品尝美味佳肴的同时呢，又对每一道菜的典故跟出处有所了解呢？就像这个宋嫂渔羹，就跟当年宋高宗游历西湖勾连起来。就是说宋嫂渔羹要引出宋高宗当年游西湖的事儿，鱼头豆腐呢，咱们就要说说乾隆皇帝下江南的故事，东坡肉就得说说苏东坡，西湖纯菜羹咱们就说说张翰的典故。哎，就是这个意思。这太棒了。二位，还有一个事儿一直压在我的心里，说来听听。就是赵田宇这牌匾怎么能把它摘下来，这会不会触动刑狱啊？要知道这已经写进了法庭的判决书啊，要是把它摘下来的话，会不会激怒赵田宇啊？所以啊，我才请二位帮我出谋划策。请进。二少爷，西湖醋鱼好了，请慢用。这伙计以前就在这儿吗？对呀、啊，后厨的，王三槐师傅的徒弟。那这菜怎么不交给跑堂的他端上来了？哎，这一忙起来啊，就分不出来了。我们言归正题，这赵田宇的牌匾，现在要是不把它摘下来，以后就更摘不下来了。你那份份子钱呢？这儿给你留着，你就放心吧。你不在那儿还有一份工钱的吗？对。楼外楼那边最近有什么动静？有，听说老太太要回徽州老家，好像是老太太的大姐病了，病得特别严重。至于什么病？切，他们家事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说点正经的。还有，就是我听说，洪家二少爷要把赵大律师那块匾给弄下来。嗯，他没那个胆量，哎呀，他现在自己还自顾不暇呢，他真是丧扁。家宝，你从哪儿弄来这辆车呀？要花多少银子？这租金没多少钱，这车好啊，这车开着快还稳当。蒙妈，这是哥的一片孝心，你赶紧上车吧。家宝，哎，妈不在这几天啊，你要多操心点啊。现在时局混乱，我们楼外楼啊刚开张不久，根据浮动不可冒进。就像我们做菜讲究中和之美，那意思就是把做菜的各种食材啊混在一起，达到和谐之美。反之就是极端，太酸的太辣的那些菜肴都达不到中和之美。这是取自孔圣人的中庸之道，其实做人呐、也是一个道理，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。我不在这几天，你要对嫂子啊多加关心和照顾啊。妈，我会照顾好自己的。妈，你就放心吧，我一定会照顾好嫂子的，也会照顾好咱们这个家。我连杜小生那样的小人都能收拾好，还有什么办不了的事儿啊？我就担心你这脾气。哎，我知道知道。走。姐，大姐这病也不是一天两天了，万一有什么三长两短，你别太难过了。知道了。哎，往里请啊，列位往里请啊。
杭城独一无二啊，今天可是半价了啊，满清皇家菜啊，您尝尝。哥，哎，哥，那边嘞，好戏快开始了。哎呀，不知道文戏武戏呀、管他文戏武戏的，只要是好戏就成。嗯，瞧好吧。你们掌柜的呢？掌柜的，哎，你们找他有什么事儿啊？没事找他干嘛？二位长官，有什么吩咐？一会儿我们于都军的三姨太和他的亲戚要来这里用餐。那太好了，这是我们楼外楼的荣幸啊！有多少宾客呀？最好的包间，来一桌就够了。现在点菜吗？把你们楼外楼的看家菜都给我上来。一定一定。三夫人，令兄曾肥托付我，说是要给你在西湖边上物色一块地皮盖别墅。哎呦，这几天呀，把我腿都跑断了。哎呀，但是我反复比较一下，我觉得还是咱们孤山地皮最好。哎，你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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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，这就是大名鼎鼎的西陵社呀，号称天下第一社。在前面就是楼外楼了。哎呀，他是一个落地的秀才，开了一家小菜馆，70多年呀，居然也是红红火火，风水宝地。三夫人，你的意思是让我在那儿盖别墅吗？对呀，孤山临湖，一边是苏堤，一边是白堤。这个孤山啊，就是在二龙戏珠那个宝珠的位置。如果三夫人的别墅能造在楼外楼那个位置上，不得了啊，不得了！不但于都军可以文治武功，百代永昌。你三夫人日后啊，一定会扶正，成为正房、啊。哟，不错啊，李半夏，果然好眼力啊。三夫人，请坐。啊，坐坐。只要你三夫人满意，我这就踏实了。是。哎，彩蛋，彩蛋。三夫人，今天给您准备的都是楼外楼的看家菜，请过目。有什么不妥，尽管吩咐。嗯，不错不错，冷菜热菜一块上吧，去吧。好。哎，半仙儿，哎，那我们这个事儿什么时候跟他们说呀？啊，那行，那你们就在这吃着喝着，我这就去办这件事儿。好，无非就钱的事儿，简单。哎呀，只要他们不是狮子大开口啊，银子好说。哎呦，那行，那有你这话我就放心了。学手艺吧，谁学手艺了？行了，别装了，手艺肯定是得学的，但是怎么样能学得巧学得妙？像你这样伸脖子瞪眼跟做贼似的，最招师傅烦，是吗？哎，那你教教我这手艺应该怎么学呗？教你，连声师兄都不叫，凭什么教你？阿文，哎，大三奶奶，今天生意不错啊，是来了什么重要的客人吗？哦。是于都军的三姨太，跟他一块儿的是李半仙和孙警官。这李半仙和孙无忌不是跟赵天宇一伙的吗？他们来肯定不会有什么好事，你们都机灵点。二少爷，二少爷，哎呦，二少爷，介意不说话。要是向上，咱换个地儿吧。少爷，知道今天吃饭的那位太太是谁吗？我当然知道了，是于都军的三姨太。知道就好。咱俩是熟人，我说话就不绕圈的了。我今天来向你道喜的。你能给我道喜、恭喜你们洪家要发横财了。有话快说。啊，是这样，
于督军跟三姨太跟你们楼外楼有缘呐、啊。三姨太看你们楼外楼特别顺眼，跟于督军一合计，准备花一大笔的银子，把你们的地皮啊给买下来。买我们楼外楼的地啊？大白天的，你说什么鬼话？哎呀，你说什么话？你什么叫鬼话？我这可是代表于督军跟三姨太商量来的。行了，你开个价，要多少银子？这楼外楼是我们洪家的祖业，多少钱我都不卖。不是，你得想明白了，我这可是于督军跟你做的一笔买卖。别以为我不知道，这是于督军要跟我做买卖吗？李半仙儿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里面使了什么坏。洪家宝啊，我这是给你好言相劝呢，千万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你说你敬酒罚酒我全不吃，这天底下就没有生拉硬扯的生意。洪家宝，你就这么让我跟三姨太回话，那你可别后悔。我没有冒犯于督军还有三姨太的意思。你今天要是让三姨太碰上了钉子，你这就是冒犯了三姨太。滚！走着瞧。二弟，你冷静点儿，刚才我都听到了，这一定是有人在背后教唆的。背后有人教唆是肯定的，嫂子。你是想让我妥协吗？祖业当然不能卖，但在这个节骨眼上，母妈也不在，咱们只能见机行事。我现在去给我阿爸打电话，你在这守着，千万能耐住性子，不能跟他们置气，知道吗？我心里有数。咱们走。你赶快去找小白条，叫他多带点人来。嗯，好。哦，回来了，跟掌柜的商量了。太不识抬举了！怎么？哎呀，气死我了！我明明白白，我告诉洪家宝，啊，我说是于督军家里要买那块地，而且价格好商量啊！啊，没等我说完，发火了，翻脸了，说什么别管什么于督军，就天王老子来也没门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我是受不了，造反了！不是，三夫人，三夫人，三夫人。这菜马上就上齐了，还没吃呢，怎么就要走啊？简直就是徒有虚名嘛！都是些什么破菜啊？每一道菜都是为您精心烹制的。你以为我们真是来吃饭的？真要吃饭才不到这儿来呢。不就是栋破房子吗？搞个什么西湖醋鱼来糊弄人？走。三夫人。哎哎哎，师妹，这账还没结呢，那脑子快死都没动，结什么账啊？算了，三夫人，我告诉你，今天要不是看在这块牌匾的面上，我一把火把这烧了。什么破菜呀，简直难吃透了。三夫人，息怒息怒，您千万啊不要受别人的唆使，有些人啊这不怀好意，给您的菜啊都是精心准备。人在屋里骂一骂就算了，这大庭广众的，您这么诋毁楼外楼，这也不合适。你吃了雄心豹子胆了啊？敢这么跟三夫人说话？三夫人，大舅爷，你们是不知道，现在没人敢惹得了他。他的兄弟可是青帮的老大杜小生。好，哎，你以为你和青帮的混在一块儿，就不把我们放在眼里了？不可啊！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是于督军的大舅子。来人，抓了他！哎哎，你干什么？你们住住！妹子，今天我就帮你出这口气。凭什么打人啊？哎，凭什么打人？服不服？不服！服不服？不服！
看到了吧，对面的武戏已经开场喽，有好戏看呐。唐叔，又是你唆使的？说什么呢？唐叔有那么坏吗？那孙无忌和李半仙在那儿干嘛呢？我哪知道啊，你看。你干什么去？这事儿你别搅和啊。瞧不起你们。站住。住手。伯母，你凭什么说这话？你敢欺负人？你谁呀？你是谁呀？住手！这没你什么事，你赶紧让开。走开。告诉他我是谁。这是于都军三姨太。于都军的家人？我不信。于都军是杭城的父母官，怎么敢在光天化日之下、大庭广众之下的欺负良民百姓呢？他勾结黑社会，辱骂于都军，这种人必须严厉处打。你胡说！给我打！你站！孙无忌，打完了送警察局。凭什么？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你打了人本身已经不对，现在还要把人带走，你要想把人带走也可以。通缉令呢？通缉令啊，我就是通缉令，你们让开。